拥有最强盛的国力，他拥有最强大的军队，他拥有最开明的政治，他拥有最久远的盛名，他就是唐朝，一个让华夏子孙魂牵梦绕的朝代。然而盛名之下，他也曾喋血东平，骨肉相残，也曾尔虞我诈，血雨腥风。让我们翻开大唐289年的历史，听大禹话说唐朝。本节目内容改编自王爵人著作《血腥的盛唐》，本书已由凤凰出版社出版，可在全国各大书店购买。结草鲜花遍地愁，龙争虎斗几时休？抬头无月处，再看梁唐晋汉周。给您续上一杯茶，我慢慢的说，您细细的品。听大禹话说唐朝。这上期节目咱们说到哪儿啊？咱们说到拥兵自立，河北助阵，联合抗唐，单骑救国，大将谭忠巧计连环呢。谭忠成功的说服田季安之后，立刻动身呢返回了幽州。他知道啊，这个时候节度使刘季肯定也在为同样的事情头疼，而谭忠想要做的是什么呢？绝不只是让他像魏博那样保持中立，而是要努力的说服刘季配合中央军出兵攻打承德。当然了，要说服刘季出兵肯定是有难度的，搞不好连谭忠自己的小命都得赔上。但是谭忠呢，已经把自己的安危置之度外了，只要有一线希望，他就会全力争取。谭忠回到幽州的当天呢，刘季正好召集众将开会讨论当前对策。刘季就对众将说了，说天子啊，知道我们和承德有夙愿啊，当初王武俊和朱涛呢经常交兵嘛，啊，一定呢命我们出兵讨伐，可是承德呢也一定会对我们严加戒备，怎么做对我们更有利，大伙儿说说看呢。刘季话音刚落，谭忠抢先回答，大帅啊，天子一定不会命我们出兵，承德也一定不会对我们戒备。刘进一听，你干脆说我和汪承宗串通谋反得了，是不是？哦，天子不让我们出兵，啊，承德不对我们设防，这不就是谋反了吗？这不是串通了吗？二话不说，命人把谭忠给扔进监狱。随后，刘进派人去承德边界查探军情，结果呢，令他大为意外，承德方面居然跟谭忠说的是一样的，丝毫没有加强戒备的迹象。又过了一天。朝廷果然给卢龙下了一道诏书，宪宗在诏书当中对刘季说了，说你呀，只要专心保护好北部边境就行了，别让朕顾虑北方的胡人，以便一心一意的对付王承宗就可以了。刘季一看这诏书，脸上血色都没有了，吓得。这两个情况对他来讲可绝对不是什么好消息，因为你看啊，承德对卢龙不加防备，就等于是向天下人表明卢龙和承德暗中勾结，所以我们没设防，而天子居然亲自下诏让他不要出兵，摆明了就是怀疑他对朝廷不忠啊。他一出兵，天子就会认为他是要来攻打中央军的，所以并且相信他跟王承宗有一腿了，这不天大冤枉吗？刘季想，我怎么可能啊，一旦被承德被朝廷灭了，天子接下来要收拾的人肯定是我刘季了。刘季是越想越觉着害意，连忙把料事如神的谭忠给放出来了。呦，你说的太对了，呦，我这昨天我不好意思啊，你判断的太准确了。可是你怎么知道的呢？谭忠在心里边就乐了，他知道啊，刘季现在已经对他刮目相看，只要再戳一戳刘季的痛处，刘季必然对他言听计从。于是呢，谭忠不慌不忙就说了，说大帅，你怎么看昭义节度使卢从史这个人呢？刘季不明所以的瞅了瞅谭忠，怎么说起他来了？卢从史和我关系不错，你提他干什么呀？谭忠摇头苦笑，大帅您有所不知了，卢从史表面与卢龙亲善，实则包藏祸心，表面与承德决裂，实际上却暗中勾结呀。刘季越发听不明白了，何以见得呀？再下去可靠的情报获悉，
卢从史曾对王承宗说，卢龙虽与承德有旧缘，但承德毕竟是卢龙的南面屏障，所以卢龙不会帮朝廷打承德，承德自然也就不必防备卢龙。王承宗采纳了卢从史的计策，因此对我们无所戒备。接着卢从史又密报朝廷说，天下人皆知卢龙与承德有仇，可承德却不加防备，足见卢龙也已背叛，暗中与承德联了手了，于是天子自然会怀疑我们，因此才会下诏，大帅您不必出兵。如此一来，承德就解除了北面的威胁，而我们则替承德背了黑锅了。刘季一听悚然面色，那你说该怎么办呢？这事儿我现在我成热锅上的蚂蚁了。卢龙与承德有仇，天下无人不知，而今朝廷讨伐承德，大帅您手握大军却未派一兵一卒参战，这就足以让卢从史一口咬定卢龙勾结承德呀。啊，其结果就是卢龙枉怀忠义之心，却要背负反叛骂名，既得不到承德的感激，又落了个恶名远扬的下场。天下事还有比这更冤的吗？请大帅务必三思。刘季是万万没想到卢龙当前的处境居然会如此的险恶，要不是谭忠提醒，自己岂不是被人给卖了还帮人数钱呢？当天刘季就向三军发出号令，五日之内全军出发讨伐承德，凡千言不尽者一律剁成肉酱示众啊。就这样，谭忠以他的忠诚机敏和雄辩滔滔的口才，成功的帮李唐朝廷做了两件大事。第一件，让魏博从反抗军变成了中立者；第二件，让卢龙从骑墙派变成了讨伐军。通过谭忠一个人的努力，原本动不动就抱成一团的河北三镇被悄然分化了，这无疑为朝廷讨伐承德创造了极为有利的客观条件。换句话说，此时的王承宗啊，那真的已经变成了孤家寡人了，四面合围的讨伐大军只要指挥得当，完全可以把王承宗轻松搞定了。可是令人意想不到的是，即便说谭忠替朝廷肃清了障碍，声势浩大的中央军最终还是搞不定王承宗啊。这问题出在哪儿呢？出在宪宗任命的最高统帅吐突承粹身上。吐突承粹怎么了？他不会打仗啊。从元和五年公元810年正月开始，朝廷的各路军马就从各个方向向承德发起了进攻，但是一直到三月份，这场声势浩大的围剿战役却始终没有取得任何实质性的进展。具有莫大讽刺意味的是，在历时三个月的战斗当中，唯一帮朝廷取得战果的既不是主帅吐突承粹，也不是朝廷派遣的其他各道兵马，而是被谭忠说服的卢龙节度使刘季。这一年正月，当其他各路兵马还在途中的时候，刘季便亲率七万大军率先攻下了承德的饶阳，就是今天河北饶阳啊，还有数路今天河北新集市。在接下来的两个月当中，刘季继续南下围攻洛寿，今天河北献县，无奈呢久攻不下。而在此期间，其他各路讨伐军的是碌碌无功。昭义的卢从史进入承德境内之后，始终千言观望，逗留不尽。河东的范希昭与义武的张茂昭呢，哎，倒是推进到了新市镇，就是今天河北正定东北，却突破不了承德军的防线，一直无法前进半步。至于说魏博的田季安和平卢的李师道，那就更不用说了，他们私下都和王承宗通了气儿了，所以各自打下一个县城就按兵不动了，谁也别指望他们呢有什么动作。当然这个打呢也不是真打。让人觉得最可笑的是呢，各路兵马当中打得最窝囊的不是别人，恰恰就是主帅吐突承粹率领的神策军。自从进入战场之后，这支装备最精良、待遇最优厚的中央禁军就没打过一场胜仗，不但在交战的当中的频频的失利，而且早早就损失了一员骁将黎定进。黎定进是左神策大将军，历来是勇冠三军的，当初征讨西川的时候还曾经亲手活捉刘弼。这位骁将一阵亡，原本萧沉的士气呢就更加的涣散了。有道是兵熊熊一个，这将熊熊一窝呀。神策军之所以屡遭败绩，主要责任当然是在主帅吐突承粹身上。实在吐突承粹只行营威令不振，所以与承宗战屡败，这是《资治通鉴》238卷里边写的。眼看着和硕战事陷入焦灼状态，淮西的吴少阳趁机屡屡上奏，要求朝廷给予正面的任命啊，正式任命。宪宗担心迟迟呢不承认吴少阳，很可能会把他逼反了，无奈之下只好在这一年三月份呢任命吴少阳为淮西留后。吐突承粹指挥无方，各路兵马没有进展，
这一场仗再这么打下去，朝廷根本就没有半点胜算了，唯一的结果只能是呢丧失废材，劳而无功。朝中的大臣们呢都急了眼了，赶紧让翰林学士白居易出面上书力劝皇帝罢兵。白居易在奏书当中说，河北啊根本不该用兵，如今既已出师，土都城嘴未尝苦战，先失一员大将，作为主力的神策军与昭义军都未能向前推进，这不仅是他们存心拖延，更是因为他们无力进攻。至于说其他各路兵马，战况也大多不佳，陛下您观察这样的形势，又有几分成功的指望呢？以臣愚见，应该立刻罢兵，若迟疑不决，必生四大弊害啊。那白居易说的这四大弊害是什么呢？其一，与藩镇开战，如果有成功的把握，无论开支多少都不必计较，可要是明知不能取胜，就不应该虚费钱财粮墨，既然拖延一天就多一天的费用，何不及早罢兵呢？如果再拖下去，除了耗费政府的钱帛和百姓的脂膏以外呢，还突然养肥了参与讨伐的河北诸藩呢。这是其一。其二，如今朝廷已经承认了淮西的吴少阳，河北诸藩一定会以此为由要求朝廷一视同仁，昭雪王承宗的反叛罪名，到时候朝廷没有理由拒绝，只能同意诸藩的要求，如此一来则授予和罢黜的权柄都操于藩镇之手，恩威行赏皆不由朝廷做主，中央权威岂不是要尽归河北了吗？这是其二。其三，眼下天气转热，前线将士身心俱疲，疾病瘟疫转眼就会流行军中，何况神策军士卒多出城市居民，难以耐苦，万一出现逃兵，很可能会一呼百应，一支部队如果溃散，其他部队必定动摇，倘若走到这一步，朝廷悔之何及呢？这是其三。其四，吐蕃与回鹘都在唐朝安插了大量的间谍，无论大小事情都可以获得情报，如今朝廷集结天下之兵讨伐，与王承宗居然从去年冬天打了今年夏天，始终未见寸功，因此对于唐军战斗力的强弱，所耗军费的多少，吐蕃与回鹘都已经大概知道了，万一他们乘虚入寇，以今日之情势，朝廷必然首尾难顾，到时候兵连祸结，什么事都可能发生，倘若如此，社稷的安全必将受到严重威胁。这就是其次。应该说白居易这一番苦口婆心的劝谏呢，是相当有道理的，因为他不仅是白居易一个人的想法，更是代表了大多数朝臣共同的不安和忧虑。对此宪宗到底是作何感想的呢？此刻的宪宗当然比谁都郁闷，整个局势的演变完全出乎他的意料，而且与李绛当初的那套战略构想也是南辕北辙，本来最难打的河北现在第一个开始打了，结果打得让人既揪心又窝火，而本来最容易打被列为首要打击目标的淮西现在反而不能打了，而且还要被迫承认他。宪宗固然知道白居易的谏言不无道理，他也知道这一场战争获胜的希望已经是微乎其微了，甚至也一度动了罢兵的念头，可是他还就是不甘心呐。换言之，宪宗现在是骑虎难下了，当初几乎所有人都反对他任用土都城璀，可是他力排众议，一意孤行，如今呢土都城璀打得这么烂，当然只能说明一问题啊，那就是他宪宗李纯有眼无珠，所用非人呐。宪宗实在是丢不起这个脸的，所以不管土都城璀打得有多烂，也不管河北战局有多么让人郁闷和纠结，他只能怀着一丝侥幸熬下去，看看能不能熬出奇迹来。可不幸的是呢，到了这一年夏天，宪宗非但没有等来奇迹，反而等来了一个更让他心烦意乱的消息。消息是昭义节度使卢从史派人送来的，他在给宪宗的奏书当中拼命指控诸道军队与承德暗中勾结，劝朝廷不要再命令军队往前推进，同时卢从史还在奏书当中频频的暗示啊，要求宪宗把他的中央官职擢升为宰相，很多呢节度使当时啊都遥领中央官职，比方说太尉了、中书令了、同平章事了等等，虽无实权，但是呢却足以抬高身份和地位。接到卢从史的奏书之后啊，宪宗的脑袋嗡一下就大了，他想来想去啊，觉得这个卢从史的表现实在是有些反常，当初要征讨承德的时候，他是满朝文武当中第一个，当然土都城璀除外啊，第一个跳出来高举双手支持的，可是战事一开他却始终千言观望，现在他又指控其他将帅和王承宗勾结，
朝廷到底该不该信他的。为了查明真相，宪宗就任命宰相裴寂去跟入朝呈递奏书的昭义部将王义元接触，看能不能从他那儿捞出点什么来。裴寂呢随即就跟王义元见面了，对他呢做了一番深入细致的思想工作，动之以情，晓之以理，当然也在某种程度上进行了施压，当然也在某种程度上呢进行了利用，哎，终于呢是迫使着王议员说出了真相。真相是什么呀？真相就是卢从史啊贼喊捉贼，原来跟王承宗勾结的不是别人，正是他卢从史自己。自从开战以来，卢从史就一直与王承宗暗通款曲，并且命部众暗藏承德旗号，以便在战场上制造混乱。此外他还抬高并且虚报粮食和草料的价格，骗取中央财政的军费支出。种种迹象表明卢从史是在养寇自重，并且利用各方的矛盾坐收渔翁之利啊。当王议员把卢从史的这些猫腻全部都给抖了出来的时候，宪宗在这下巴壳都掉地下去了。他是万万没想到自己重用的竟然是这样的货色。裴寂对宪宗说，卢从史既阴险又骄横，迟早必定要作乱。根据王议员的交代，卢从史和土都城璀的大营对望，而且卢从史把土都城璀当成了三岁小孩，往来出入毫无防备，陛下应该利用这个机会制服卢从史，解除他的兵权，以免他日后做大，朝廷还要出动大军来讨伐呀。临阵换将本是兵家的大忌，但是像卢从史这样呢吃里扒外两面三刀的家伙，要是不拿掉，那肯定为患更大。宪宗是思虑再三，再三的思虑，最后还是同意了裴寂的建议。随后裴寂命王议员回到前线，暗中策反了卢从史的心腹大将吴崇胤。确定了行动的内应之后呢，宪宗随即给土都城璀发了一道密诏，命他设计逮捕卢从史。四月初，土都城璀接获天子密诏，立即着手制定行动计划。当然了，土都城璀咱们大伙儿刚才就说，你不是说他打仗不行吗？对，土都城璀打仗是不行，但是玩一玩什么请君入瓮的把戏了，哎，他还不失为一把好手，就是党争啊宫廷斗争这个线路的东西他都明白。他知道这卢从史啊姓贪，于是呢就天天把自己收藏的这些个奇珍异宝就拿出来，哎，拿来干什么呢？晒一晒，然后呢哎邀请卢从史啊前来赏玩，说你看我这今天来了两大核桃啊。这是我说的啊，哎，每次呢当然了都忍痛割爱，什么哎呀这个玉壶给你吧，啊这个金溜子给你吧，是不是？哎，就这实在是每次都忍痛割爱，从不让卢从史啊空手而回。卢从史呢乐得屁颠屁颠的，是吧？从此呢就把土都城璀啊视为知己了。到4月15这一天，土都城璀事先命兵马使李听在大帐后面呢埋伏了一队刀斧手，然后邀请卢从史过来赌上一两手，顺便赏玩一些新进淘来的宝贝。卢从史一听，呵，又有的玩又有的拿，当然要去了，哎，屁颠屁颠就来了。可是他刚刚迈进土都城璀的大帐，伏兵就突然冲出把他捆了个严严实实，然后扔进早已准备好的囚车，飞快的驶离大营了。等到卢从史带来的侍卫们惊觉关押卢从史的囚车早已往长安方向疾驰而去，士兵们企图追赶，却被土都城璀手下一连砍倒了数十人，剩下的只好束手就擒。卢从史被捕的消息传回他的军营之后，部众们马上拿起武器准备去找土都城璀算账，可他们还没冲出军营大门呢，就被一个人挡住了去路。这个人是谁呀？欲知后事如何，且听下回分解。